为了要照顾乡内年满55岁的老人装设假牙，仁爱乡公所从2005年度起推动全乡只要是55岁以上的老人，不分族群，都可享有最高补助4万元装设假牙的福利措施。不分原住民，不分平地人，都是55岁以上来补助。那这500万就是按申请的人数啊，用完为止。那500万用完之后，就是如果还有人，已经申请要排队，那可能就要排到明年度。目前南投县补助老人装假牙，只限定中低收入户。仁爱乡因为过去编列补助乡民健保相关费用预算使用率不高，因此公所调整预算编列科目，在原有的补助预算中提拨500万来实施全乡老人装假牙的补助政策。不过必须要涉及在仁爱乡，因为现在假牙真的是，既装植牙或者是装牙套，真的贵双双哈。补助哈，从明年开始，啊，我也是受惠者之一哈，我真的是蛮感觉到非常的高兴哈。乡公所的本预算都有编列一个全民健保6类2目的补助费用，那当初啊是每年都会编1000万，但是这个部分呢，每年执行的只有10几万元，所以跟原来的预算的编列啊相差太远，那我们就编了500万哈，在这个假牙方面。仁爱乡公所这项新措施2005年上路，预估将有250位乡民受惠。但公所也表示，如果今年额满后还有需求，明年将再编列预算，并逐年度继续施行。希望全乡55岁以上的老人都能有好的牙齿、好的身体。记者 NO 南投仁爱采访报道。